大家好，我是云燕，今天来做一道湖北荆门特色小吃米豆腐。这口弹爽滑，是一道非常好吃的地方小吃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。碗里放250克粘米粉，这个粘米粉可以在网上买，也可以用早稻米泡一夜，给它磨成浆也可以。加1500毫升的清水，把米粉和清水搅拌均匀，搅得没有颗粒状，让米粉在清水中浸泡2个小时，就拿6颗石灰，把石灰放到大碗中，加上500克清水，把石灰搅拌均匀，放到一旁备用。这米粉泡了2个小时，用锅铲搅匀，倒入锅中，中小火搅拌，不要开大火，以防止把它烧糊底。把米糊搅至这种粘稠状，倒入我们前面浸制好的石灰水。只要上面的清水，这里面浑浊的渣子不要倒进去。石灰水倒到这米糊里面，米糊就开始变黄了。继续熬煮搅拌，煮大约15分钟左右，一直不停的搅拌，以防止糊过。熬到这个锅里不停的开始鼓大泡，这米豆腐就快熬好了。如果家里没有石灰水的，也可以用碱代替，碱就直接放到这米糊里面，碱的用量和石灰水是一样的。这快熬好了，加入10克盐，把盐熬散。这米豆腐已经熬了15分钟了，铲子挑起来它就成一片一片的，很缓慢的往下滴，这就熬好了，关火。把这熬好的米豆腐倒到这容器里面，把抹平，这抹平以后放在常温下让它自然晾凉。这米豆腐自然晾凉以后，把它倒扣出来，非常的有弹性，切成块、切成条、切成丁都可以，可以煎着吃、炒着吃、凉拌、下火锅都可以。我们家做米豆腐是经常煎着吃，就跟煎普通的豆腐的做法是一样的。这米豆腐就做好了，切成这样的薄片，放在锅里煎熟就行。没有吃过米豆腐的朋友可以试着做一下，做法非常简单，口感和黄豆豆腐是截然不同的2种味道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个关注吧，我是云燕，下期见。